得奖的是。哇！小树 Three Boys 未来进行式，能将流行音乐的丰富知识转化成非常轻松有趣的主持访谈风格，更以特有的幽默反应对话，让节目特色更加鲜活，吸引听众的耳朵。那你就自己拿出来就好了。我刚刚到后台都还在发抖，然后想说好吧，就刚刚那一次应该该谢的都谢到了，所以现在突然有一种老天要讲什么。好，我的广播生涯其实开始的非常奇妙，它是一场意外，就是我的同班同学帮我寄了一份履历到飞碟电台，那时候飞碟电台在1996年刚上台，那我退伍的时候其实已经错过了面试时间，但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我的履历被留下来。那当时的面试官是乐荣哥，我去面试的时候乐荣哥问了很多我回答不出来的问题，比方说你的朋友觉得你是一个怎么样的人，我想哇这是这么玄的问题，我要怎么回答。我当时觉得我自己惨了，一定得不到这份工作。那大概一个小时的折磨之后，我想说大概完蛋了。然后乐荣哥就说你明天可以来上班吗？然后在4年前我的这个广播节目重新回到了飞碟电台。那当时也没有真的没有多想，因为这一阵子很多人问说你为什么之前都不报名，我心想是又不是报名了就会有啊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件事情把大家同侪都想得太简单了。但因为飞碟电台的伙伴洪汉他突然就说我们今年要不要报看啊，我说好啊，你不怕麻烦你就报啊，因为这行政流程的确是相当麻烦。然后没有想到这件事情就真的发生了。对，行政流程相当麻烦这件事，我觉得应该可以有一些更好的做法。对，毕竟我们都在这个数位时代了，耶、yeah! ！然后最后哦，我一定要感谢，因为我刚刚漏讲了，就是因为前几天有人问我说，我念书的时候最常听的广播电台以及最印象最深刻的节目，我念书的时候都在听一个电台，我觉得非常非常怀念，叫中广青春网。那个时候呢，我就会在电台的节目里头听到马芳哥哥已经在介绍 Bob Dylan 跟 Beatles， 那个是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很大的指标，就是我也想要做这样的节目，我希望可以做到这个样子。所以马芳哥哥至今仍然是我心中的榜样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各位享受的前流部，也谢谢流氓阿德，谢谢。